为这些组合的人哈，在家庭当中，他本身他其实一个照顾者，他懂得去照顾别人，可是呢，他也很清楚，他要得到家人对他的照顾，那是比较难的事情。那既然呢，我是一个照顾者，你们没有办法照顾我，那我就顾好我自己就好了。所以呢，不管任何事情呢，我就是不会去影响家人。我们请教一下玉佩老师，什么心灵格局的人不会做让家人担心的事？好的，今天这个组合呢，除了要看笔画的人格跟总格之外呢，我们还再加上生肖啊。好，我们来看呢，对哈。像玉峰呢，他的人格跟总格是21画对到39画，盛美呢人格是24画对到总格35画，景观呢是人格14画对到22画的总格。那等一下呢，各位再加上生肖，我们来看第一个组合呢，爱惜自己的健康。其实爱惜自己健康的确可以少让我们的家人操很多心了。当他的笔画呢，人格总格如果分别出现了11、16、17、23、25，盛美的总格35、48，而且生肖还要对到属兔羊猴。爱惜自己的健康怎么不好？爱惜自己的健康啊，至少赚钱啦。至少你对到总的35画和一半哈。好，其实呢，这个组合的人啊，他平常啊，他连自己有苦哦，他都不会去跟家人诉说了，更何况你让他去做一些让家人操心的事情，所以呢。他很懂得照顾自己了，他把他的健康，把他的工作呢，都有条不紊的给弄好。那不管他再怎么的挫折、怎么的失败、怎么的伤心，他绝对不会拿他的健康，更不会呢去强害他的身体，然后呢来影响他的家人。因为这些组合的人哈，在家庭当中，他本身他其实一个照顾者，他懂得去照顾别人，可是呢，他也很清楚。他要得到家人对他的照顾，那是比较难的事情。那既然呢，我是一个照顾者，你们没有办法照顾我，那我就顾好我自己就好了。所以呢，不管任何事情呢，我就是不会去影响家人。所以健康对他来讲是很重要的一件事情啊。好，我们来看第二个组合呢，他不会去做一些冲动的事情，然后呢，让家人来为他担心了。人格总格出现了15、24，又是盛美的人格31、39，哦，这个是玉峰的总格，还有41、47跟52的人，如果生肖在对到了马、鸡、猪跟蛇的人，哦，他就是属于这种绝对不会去做冲动的事情，因为有很多人一时的冲动，然后呢自己给自己找了麻烦不说呢，还影响到家人。那这些组合的人，他也看多了类似这种冲动之后的后果，所以呢。他了解很多事情，当你在气头上的时候呢，我就不要去做出一些决策。那他们并不是没有脾气哦，他也是有脾气哦，只是呢，当事情出现的时候，他首先能忍则忍，不能忍我就离开。只要这件事情呢没有触犯到我的底线，没有逆道临，他是绝对不会轻易去发脾气的。还有呢，他也很会评估我这个冲动后的后果，如果只是两败俱伤，那这个赔本生意我不做，因为两败俱伤之后，其实自己也没好处，说不定呢也会影响到家人啊。还有一个呢，他不会去在气头上去做重大的决策，因为这个做出了重大决策，自己买不了单，可能这个单这个负债就要家人来买了。所以呢，他唯一的一个方法就是我离开现场，离开现场气呢慢慢也就消了，就会冷静下来。那这两个组合呢，不管你对到的是爱惜自己健康，或是说呢不做冲动的事情，其实是很好的，因为你都不会做出让家人担心的事情，就给大家做参考。这个命格上面逞凶斗狠呢、高大哥印象中说这个逞凶斗狠的有一个跟电影里面主角差不多的，我刚刚讲梁国凯珍珠呆是不是到了那个方明馆方明馆招收一批小弟，对，那他不是服毒自尽吗？被那个邓训生背出来那个人呢、叫做小绰号小四叫王邦居，他也是方明馆的人，他是跟着梁国凯，他把梁国凯当成是英雄啊，所以他梁国凯死掉之后，因为他是被背出来嘛，背出来先去送管训3年，关回来之后哈，他一样回到了他的那个方明馆，在方明馆的时候哈，
他也是个子160公分而已，几两把剑。嗯，但是他的狠劲哦，他有个老大叫做九吉坤呢，蟾蜍坤呢。哦，对，他当年都是谁给人家取的外号啊？对啊，九吉坤啦，啊不，那拔蜡啦，对不对？连火啊，对，能取一个帅一点的，对啊，九吉啊，蟾蜍坤，他脸就跟他连王明那里了。哦，现在九吉坤呢，好像讹了他的，讹了他的钱就对的了。嗯，也是在一个场合里面哦，他到那个现场啊，去那个九吉坤在那个manga打电动玩具的，以前很流行那个电动玩具啊，他在里面打电动玩具啊，他觉得说我平常被你这样压榨，你的获利也没有给我、啊。就不爽啊，骑着摩托车到那个万华广州街那个电动玩具店里面呢、啊，搞话，我靠，他有小弟在保护那个九吉坤啊，那九吉坤那打电动玩具啊，还要喊啊，外面的小弟想说，那给他进去啊，然后他就把那个九吉坤的肩膀拍一拍啊，砰砰砰，那三枪就把脑门就把他打死了，当场就打死了，他的老大，他是打死老大，那没多久他就跑到泰国去了偷渡，嗯。偷渡到泰国，那时候他也做一些枪支的走私啦、啊、毒品的走私啊。那台湾有一个钟荣昌啊，就利用他的名号啦，就讲我这批毒品哦，是王邦居小事的哦。你哪边不爱来给他买？啊，他是盗用的嘛。那王邦居在泰国一听到，哦，林老师好啊，你敢用我的名？搁冲得来，又把钟荣昌给判一枪毙命了。哦。啊！打死之后，他又偷渡到日本。嗯，他说不正常啊，你不能规定你记得我啊，你不要再为非作歹了。不是，他到日本哦，因为日本有很多华人，他去收保护费。嗯，然后看到两个那个有两个日本警察，看到这些人行踪怪怪的，人家随身都带枪嘛。嗯，你感觉你不警察亏心啊？哦哟，带枪抓掉的呀。嗯，判了10年之后，他在日本坐牢坐了7年，台湾把他引渡回来。嗯哦。引渡回来之后，他第一个我刚刚讲，他说杀了九吉坤啊，嗯，第二个杀了钟荣昌，嗯，台湾的法律多可爱啊，嗯，第一审判无期徒刑的，嗯，二审的法官说吼，那个九吉坤啊吼死掉的时候没有死无对证了、啊，没有看到胸腔了，不算了，没罪了。第二个吼钟荣昌，他说这个钟荣昌枪的死吼，没有实质证实说是那个王邦居。开的了，这没事啊，无罪啊，两条命那都无罪哦。但是他在8年前，因为叫了两个传播妹在 hotel 里面哦开趴，被警察抓到的时候，他躲在厕所的那个天花板上面了。那结果他拉 K 啦，那个吃那个摇头丸呢，整个头壳破而已。嗯，所以很多这种小弟哦，他们都是有一个共同的特征呢、啊，他们就是把老大干掉，自己变老大了。